菲律宾少年被卷入绞肉机，命丧工厂。6月22日，菲律宾怡朗市一名18岁少年被卷进了工厂的绞肉机中。经过当地警方的辨识，受害者名叫做 Jomar Junco。据报指出 ，Junco 的遗体在当天早上8点左右被同事发现，他整个上半身都被绞肉机卷入。据信少年是不小心被绞肉机的引擎给卷进去的。早上7点30分左右，机器突然开始运作，而把他的身体拉了进去。他的遗体在早上8点30分左右被人发现。根据菲律宾《星报》的报道，少年的同事连忙将机器关闭，但可惜已经为时已晚。工厂厂长 Josie Lord Jellico 表示，这个少年才到职2周。而当地员警 Espora 向英国《太阳报》表示，他们问了少年的同事与雇主，两人都说当时少年是一个人在该工作区域而已。同事说 Junco 似乎是想尝试操作机器。有一名同事向记者说道， Junco 可能是因为机器在启动时手太靠近绞肉机引擎的刀片而不幸被卷入。菲律宾警方将待验尸报告确定少年的死因，但一位当地葬仪业者 R.D. Porras 认为少年有可能是因为窒息而死的。工厂厂长表示，他们愿意支付 Junco 的所有丧葬费用。